昨天，南宁铁路运输中级法院以受贿罪一审判处广东省原副省长刘志庚无期徒刑，剥夺政治权利终身，并处没收个人全部财产。经审理查明，1993年到2012年，刘志庚利用职务上的便利，非法收受他人财物，共计折合人民币9817万余元。